好了吼，即马拄啊10点，来，咱用热烈的掌声来欢迎杨文元杨教授。好，多谢安珠老师的介绍吼。因为其实安珠老师，即就是讲咱教博这段时间，咱20-30档吼，伊拢参与真侪。我其实真希望安珠老师若有时间时会当甲你，就是这20-30档拍拼的代志做一寡整理吼，嘛做一个记录吼。好，安尼我甲画面先切过来。看我们还比85度 C 有味道哦，真的好，好，谢谢。来，春燕，你也莫爱关哦。好，安尼大家有看到我的迄个导影片嘛？吼。有。好，多谢。当初我会想要讲这个题目，其实因为我会记得是2022年开始伫遮，就是迄落拢有工作嘛。因为想讲逐年爱无共款的物件。这个背景应该就讲后来，我嘛小可烦恼讲，毋知大家读这会有一寡困难无？不过我感觉当初我就是伫做第一文的工课过程嘛，因为有读过一寡物件，我会感觉对我来讲是一个算开眼界，嘛是感觉有真大的感动的感觉吼。所以我想讲趁这个机会，甲大家做一寡简单的介绍。无要紧，就是带大家读。若大家读了有趣味，其实咱有一寡资源，确实嘛会当去线顶读。而且无你甲你线顶找到资料，除了图案里吼，譬如你物件，佫有伊包括边仔佫有汉罗的迄个思想吼，所以变做讲嘛会当对照来看吼。过来，我看卖啊，我是应该安尼好。这是我刚才介绍，不过大家都看者就好。我趁这个时阵真简单讲这代志吼，因为我是1987年开始，迄阵大学的时阵，因为我细汉，我是台北人吼，因为细汉的时阵，就是当然厝里拢讲台语吼，不过华语是听有吼，袂晓讲。但是一直到读国小了，就开始有一寡转变吼。迄个转变就是因为伫校拢无台语的环境，所以变做会晓拢讲华语，台语敢若剩会晓听吼。一直到大学的时阵，才遇到这个问题，才开始佫学转来。迄个学转来过程，迄阵其实是听，就是因为一寡刺激去参加，会尽量去参加一寡东华的演讲。迄阵民进党还未成立嘛吼，东华演讲。迄个过程就是感觉大家拢真好讲台语，迄阵所以想要甲学转来。第二件代志嘛，感觉讲家己就是语言能力无遐尼好嘛。咱若甲爸母语言、阿公语言比起来吼，爸母语言的比咱台语程度较好，阿公阿嬷语言佫比爸母语言台语的程度较好。我迄阵的感觉是安尼，所以就想讲，到底是啥物原因？当然，迄阵的政治环境，也是讲禁止台语，当然有真大的关系。不过，另外一个就是因为，若是会感觉讲教师无问题的传承。这个物件就是就是讲咱的语言流失相对会较紧吼，所以迄阵嘛是因为这个思考，所以开始行台语文这个工课吼。因为我本来学电脑，不过因为后来找到一个就是因为电脑嘛会当处理语言吼。像咱即摆讲的 AI， 其实伊背后是语言模型嘛吼，所以就是讲后来我就是研究所的时阵做华语，但是到读博士的时阵，因为我已经大学毕业要20档再过去读博士的时阵，我就是做台语的处理。我其他有时间再来讲因为就是包括主编我有编过几本册，当然是甲人做伙编另外迄个最后的部分写的部分就是甲几啊尾写是用英文的原图去翻做台文过来南海网甲乌水狗是邀院长的台湾七设计内底其中2本2016度拢2本出来，但是迄个时阵就开始要做青山路，不过青山路拖真久不过即摆要拍拼目标就是要今年要出版过来出版迄个黄好印因为顶个月姚院长有甲我讲一句话，当面甲我讲，伊讲伊年岁真大我嘛可能无真久所以伊希望伊在细个时阵会当看到7本拢有台语版所以
过来我可能都会尽量拍拼吼。好，咱先咱大概我就真简单讲白话字是啥物吼。当然，白话字若用简单的定义，就是讲用拉丁字母书写的台语的正写法吼。当然咱即马包括大陆其实嘛是罗马字系统，毋过当然就是讲白话字算即个物件甲迄个基督教吼，基督教比如讲因一般咱讲欧美国家去四国去做贸易，还是殖民的时阵，吼，迄个过程，因会感觉因是较优越的民族，吼，所以因要用因的宗教去教化别人，吼，所以当然就是讲，所以因一般即种包括因占殖民地，还是讲贸易的时阵，迄个过程，因会有传教士过去，吼，传教士因过去的时阵，当然因想要推展因的教义，吼，迄个宗教的物件。伫即个过程吼，当然因为的就是讲，假使原来迄个所在有文理传统的，因可能就用迄个文理去书写吼。但是若假使无迄个文理传统的，因可能就会去制定一套文理符号吼。所以就是咱一般讲的用 ABC 这种写法的吼，大部分是安尼吼。所以就开始编写圣经吼，就用这个物件去甲伊的信徒去。算先甲伊捌字了，搁去做一寡传教的工作吼，大概背景是安尼吼。因为咱知影中国迄边就是伫清国的时阵，后来就是厦门有开港吼，所以咱即马讲的，就讲白话字其实就是讲，因为是大概是用厦门腔做标准语吼，用即个物件来写的物件吼，大概所以。19世纪开始有吼，一直到台湾是差1860年吼，因为后来台湾这边嘛有开港嘛吼，这边的安平港啊、大高港吼，其后吼开港了，当然就是这物件嘛传入来吼。对我来讲，我迄阵看白话字的物件，上大的感受就是，早前当然咱知影迄个用汉字书写一寡物件。较大部分拢是官方，当然我是讲真早期的时阵，吼，所以变做讲有即个假史了吼，因当然有真侪像教育公布有真侪传教的资料，毋过因嘛有一寡伫讲迄个时阵社会情形，吼，所以有一寡物件你若看伊的书写，我会感觉就是会看到真无共的状况，吼，我等下可能会举一寡例。好，当然。咱要讲白话字，当然，对台湾上要紧，当然是台湾府城教会部，吼，就是因为是1885年，吼，咱会当看这是写第一章，吼，伊迄阵报纸，迄个公司11年，吼，公司11年多少年？就是1885年，吼，迄个6月是，迄阵是旧历，吼，等于就是创刊的时阵的发行的报纸即个咱即马讲教会公报，吼，就是讲教会公报。伊伫历史上有一个真重要的地位，就是讲伊是亚洲第2个发行的刊物，吼。咱讲杂志也好，讲报纸也好，因为你若讲报纸嘛，小可怪怪，因为伊毋是逐工发行的吼，伊拄开始是一个月吼，较旺的时阵就是一礼拜出一期吼。好第一个上早发行的其实伫迄个英国统治的迄个马来西亚迄边吼，马来西亚海峡迄边。一个刊物吼，就是差我新加坡迄个所在。好，毋过迄个刊物已经停刊啦，吼，所以教会公报是亚洲发行上久的刊物吼，到即马就是安尼吼。好因为迄个咱不管偌，因为迄个真侪嘛吼，所以甚至大家若愿意会当开迄个麦克做伙来。读即段就好吼，就是这是歹势，就是这就是迄个咱教会公布的第一章的上头前迄段吼，甚至大家要咱做伙开麦克看卖好无？好，若我紧吼，大家我开始读咱就对读吼，好来。台湾无闲的教会公问
教会内教会教来会的的兄兄弟妹平安平安愿关上帝小树林大大因典大音典，好，安尼大家会当先暂时搁甲麦克关掉吼。好，迄个教师是毋是牧师的意思？嘿，有可能吼。迄个兄弟姊妹吼，因为咱若照伊读一写伊是写妹吼。迄个小树林大家吼，大家吼，咱华语讲大家。咱即马教典拢收大家吼，毋过迄阵我看真侪文献拢会写大家吼，大家大音典吼。好，我紧就是体验者吼，大家放轻松吼，咱今日那读下来咱就读嘛，若读袂来咱就小看吼，希望大家看了有兴趣吼。好，我讲我家己的感觉吼，我讲我1987年开始迄阵还未戒严吼，就算体制小可开始震动啊，毋过还未戒严的时阵因为决定要做一寡台文的工课嘛，迄个时阵其实资料真少吼，资料真少，可能就是图书馆会当找到一寡迄种，比如讲即个语词安怎写，像迄台湾语典迄种物件吼，连hình迄个遐物件，也是讲就是真好找啦吼，真好找迄阵当然开始嘛，黑白写嘛吼，黑白写了。可能我迄阵嘛是较戆胆啦，或者就是我甲朋友，迄个时阵当然毋是网络的时代，就是写批嘛吼。我讲写批，我就用台文写吼，黑白写，我讲黑白写就是有些汉字写嘛吼，有诶写袂出来用波模去斗嘛吼。你知影录音斗袂出来，我因为学过日文，我用卡那去斗吼，就是黑白写。迄阵拄好，因为有一个王静怡吼是做歌戏吼，伊就甲我讲，伊讲我安尼真好啊吼，就是有想要写真好伊讲，教会有一个罗马尼系统吼，你会使去学吼。嘛是因为即句话，我迄阵去阮的图书馆，迄阵读大的时阵，就是有找到一本郑良伟教授伊伫民国60几年吼，有个学生册有出一本叫做台湾福建话语音结构甲表音法吼，其实就是教会罗马尼，毋过迄个时代可能袂通讲台语嘛吼，所以就是。讲台湾福建话吼，迄阵招过来，我会记得我学4工吼，就是当然你是来上课嘛，暗时就读，伊有一寡练习，就学起来吼。对我来讲，就感觉后来会晓即个解释了，就变做当然以后就用看真侪文献，都有会当找到看到真侪文献嘛吼。迄阵对我来讲，我家己好感觉好处就是，有时比如讲咱知影迄个会议，当然即马有 AI 吼，迄阵会议就是有时就是写。你也记吼因为我若会议要记录的时阵，因为我都用罗马尼写吼当然迄阵你写紧的时阵，可能迄个声调袂写是，就是爱真简单写较紧毋过因为比汉字加较紧嘛吼，所以我是讲台语的会议吼所以就会当安尼去做吼。也是讲我以前就是有时你听一寡时代，也是。因讲一寡台语词，你无听过吼，要安怎？或者先甲音记起来吼，就是因为有罗马尼就变做方便吼，所以对我来讲是安尼吼，我感觉真好。好，我这边先用一个真简单的例吼，虽然我未讲到主题吼，这个物件是因为我以前有一段时间10几冬住伫花莲吼，迄阵就是花莲迄阵有要办一个文学的研讨会，我想讲。想讲趁即个机会来了解一寡白话的物件吼，所以就是有去找教会公布吼，因为迄个时势嘛，已经伫0几年的时阵，就是咱知影迄个我简单嘛讲即个过程吼，咱知影迄个即摆台湾文学馆吼，迄阵伫2000年是筹备处成立吼，迄阵李兴昌教授就是迄阵成大台文系主任吼。应该算所长，迄阵因拄开始研究所，算有摕一个计划做4档，伊就是要甲白话字的一寡文学资料做一个整理吼。当然伊迄个过程就是透过真侪甲教会牵线吼，去找到真侪遮个文献用4档的时间甲内底一寡物件整理起来吼，过来后来搁
上线吼，上网其实就是迄阵就是我去做的吼，啊，甲遮物件拢甲整理出去，然后200多万字吼诶资料，吼啊，所以变做咱以后要读遮物件相对方便吼。啊，毋过我需要请大家先理解一件代志，就讲迄个时阵因为教育部的大路还未出来吼。第二件代志就是迄阵的汉字吼，迄个校订嘛还未出来，700字拢还未出来，所以变做迄阵写的时阵，有一个汉字的书写甲即马无完全一致吼，啊，就是讲教师大家各位若要读遮物件，可能会当注意一下吼。好啊，我迄阵当然伫找即个物件有一个想法，就讲1885年即个报纸成立吼，迄个时阵台湾若有迄个，譬如讲管制啊，啥物。台湾府志啊，啥物物件，伊若写一寡台湾的代志，都是官方的立场，啊，用汉字写嘛，吼。好，啊，咱来看其中一个，就是花莲，迄阵我找一个发生伫花莲的代志，吼。迄个所在其实是北部族，吼，就是咱即马讲西拉雅族，吼，东里，吼，福里东里川，吼，迄个所在，啊，迄阵发生代志，吼，啊，我就是要用这个物件，我就是去花莲县市去找吼，伊就讲即件代志大壮事件吼，大庄的事件的时阵，伊就讲7抓吼，其实就是民众起来反吼，啊了官兵去甲镇压吼，大概过程就是安尼嘛吼。吼，啊当然我这边敢若列一抓吼，最尾就是即卖瑞穗吼，迄个所在，啊彼岸就是台东嘛吼。好啊，大家莫惊吼。就是咱遐顶个，我先捡一寡咱来读。我遐顶可能先读一段了，啊一寡互大家读吼。啊，多谢迄个安祖老师的补充吼。西拉雅族是迄个原住民族第10种吼。迄个问题，那咱遐有时间再讲吼。因迄个过程其实真趣味啦，就是讲原民会迄阵一直无爱互西拉雅族变做一种嘛吼。啊，但是即个过程因为因有伫复诊。复诊的时阵，所以咱即马讲伫台南迄边的西拉雅族的人，变做台南市政府有支持，所以迄个时阵原民会无承认因是原住民种，啊，毋过台南市叫做市定原住民，吼，就是中华民国无承认，毋过台南市承认，吼。啊，迄个大庄这边要安怎吼，嘛是刚来源的吼，花莲这边，花莲县政府无承认，毋过迄个富里乡公所。有承认因吼，所以因叫做乡定原住民吼。好，当然即马已经无即个问题啊。好，啊我先即段我先读互大家听吼。好，我迄个有一寡做记号，就是因为想讲若平吼，大家拢看了真会看甲想要困吼，所以我做记号嘛无特别啦吼，可能就是安尼较提醒大家较袂。读个落去吼，我可能尽量读较慢的吼，6月25吼，6月25吼，6月25来平埔吼，来平埔其实即个事我就是为教会公布内底学到的吼。咱即马讲花东纵谷吼，咱可能大家想讲，台语要安怎讲？真侪人就直接照汉字读唱讲嘛吼。啊，毋过我看迄个教会公布伊就写来平埔吼，好啊，咱讲前山后山吼。后山吼，啊，迄个前山要安怎讲吼？对应的西部嘛吼，咱可能想讲爱到金山嘛吼。啊，我看迄个教会公布是后山讲后山，啊，迄个前山伊是讲山前吼，当然这是参考啦吼，就是讲我迄阵伫读教会公布时阵看到的物件吼。好，来平埔吼，迄个纵谷内底吼，伊迄个富里就是伫迄个咱讲来平埔内底嘛吼，有台委员吼，当然就是官吼。到6月28透早，海墘的平埔吼，所以因迄阵知影哦，因迄阵知影讲就是遮个人就是平埔族的人吼。海墘的平埔参阿弥，阿弥是就是咱即马讲的阿美族吼，阿弥吼，伊是安尼写吼，我就是照迄个教会公布内底的写法吼。好，有来金港湖小营盘吼，咱知影营盘就是官兵住的所在嘛吼。金港湖就是即卖迄个成功镇吼，咱知影迄个台东成功，所以意思是讲，伊本来是来平埔这边吼，就是唱歌内底、纵谷内底有代志吼，啊，但是两边响应吼，啊，所以迄边嘛
嘛先煞去拍吼。吼，姓姜的大佬，吼，就是官嘛吼，迄暝落船逃走，吼，非伫发生代志，浪港嘛吼，先走再讲吼，坐船吼，所以迄阵毋是行路行迄路是，因为无公路啊吼，所以就是坐船吼，所以坐船可能走去都应该往台东迄边走嘛吼。吼，伊的兵也走吼，大家惊着紧走吼，吼，过来。后来阿米啊，吼阿米啊就是阿米子的吼，入鸡年吼，吼就是入去迄个比如人较济的所在吼，迄个聚落的所在吼，抢店头的米，刷台遐的做生理人吼，这都是我简单讲即个物件吼，就是讲迄边发生代志，所以因就是教会的人吼，就是第一手的记录吼，第一手的记录当然。爱经过几落个月吼，就是讲才会批阁送去台南吼，所以伊砍出来的时阵，其实已经拖一段时间啦吼。你看6月2号发生的代志吼，当然迄段时间写，但伊到12月才砍出来吼。好，安尼会使啦吼，安尼告诉大家啦，迄个感觉伤紧，大家讲一下吼。咱当然看时间吼，若有法度就带一寡大家读看觅，安尼有参与感吼。好，这部分我阁读一下吼，遐定咱过来就请大家读看觅吼。到29早起吼，戆兄这是迄个教会人吼，伊就是叫啥物戆吼，就叫戆兄吼。参2个兄弟带我上礼拜堂后吼，就是迄个因迄个伊迄可能无算甲教堂啦吼，就是一个因聚会的所在吼，迄个礼拜堂的后壁吼，礼拜堂后迄个山坪吼，山就是山边啊吼，讲安怎吼，我着看，若有阿弥仔出来吼，阿弥仔就是阿美族吼。出来要敲山吼，锁山吼，我着起较悬吼，意思是讲，因就是秘个山边嘛吼，若我简单讲即个问题吼，就是讲因是教会人吼，即马就是讲，阿美族个人甲爸母吼，因起来反的时阵，吼因教会人。因就是想讲，因就是毋是因迄阵的人嘛，所以可能因掠着，互因去斩着是安怎，因就会危险吼，所以叫人去避吼。所以先避迄个较后壁迄个山边吼，但是讲假使若看到有人来敲山吼，伊就搁爬较悬的吼，爬较悬的吼，大概是即个情形吼。好咱大家是毋是若有兴趣的，若想要读的，咱是毋是？大家搁开迄个麦克吼，咱读较慢的，咱读看觅，好无？到来吼，底下没事呀，看扫吼，都底下扫。好，到你那早起拄着伊。正在是就其中力，就是前后中力，多少因是当然有缘惊。好，多谢大家，大家先搁暂时关掉吼。好，意思是讲，毋是干那因教会人爱避起来，连迄个官号无走去，我嘛是秘咧山顶吼。好，就是山顶迄个伊当然迄个总理啊，啥物应该是迄阵的官的名称啊，咱都知影一下就好，因为咱一般其实这个书店拢查得着吼。石河山就石雨山嘛吼，迄个反正都海边啊迄边，即马算旁边乡吼。你看伊即个讲法吼，你看
市总理是迄个何总理的囝婿吼。这某一种程度啊，第二是广东人嘛吼，啊，过来是广东人吼，就是讲咱知影讲迄个时阵清国要统治台湾时阵，因大概因为就是讲因是满洲人去统治汉人的社会嘛，所以因大概做法就是官员袂当是即个在地人吼，伊惊你造反吼，所以就是外地调过来吼。伫中国迄边敢若嘛是安尼吼。啊，第二就是伊敢若有咱可能有听过清国的时阵，毋是迄个官会当用买嘛吼。你看这有关系啊吼，有一寡亲戚关系，因两个拢做官吼。好啊，即段我来读吼，我读较紧，因为咱后边还佫重点未讲吼。好，我是讲迄个主要迄个储备会吼。好，伊甲我讲早暝吼，因为我叫伊写啦吼，伊说伊写第7声，我就因为有可能因迄阵一寡印刷毋对，可能是迄个白板错误吼啊，但是毋知吼，我就是叫伊写吼啊，包括伊有一寡迄个海粉吼，就是迄个语序的概线。其实咱若照即马教育部的规范，有会感觉无啥对吼，啊，毋过我就是先叫伊写的吼，譬如迄个即支吼，即支我就会就是照咱即马讲即个海份袂使写吼，就是定量词即种物件就爱分开吼。好，要紧，伊甲我讲昨暝伊秘伫遐，我有买即支火柴要食薰吼，要食薰，啊，所以爱买。即个火柴是毋是可能就是咱即马理解番仔火吼？毋过可能以前是用啥物方法去用的吼？火柴吼，类就是迄个咱刻番仔火迄个动作嘛吼。我有买即支火柴要食薰，伊看见火真惊吼，惊了是阿弥仔的火灵素吼，可能是种因的武器吼，来遐伫长弹要杀伊吼。台语吼，好啊，迄个就是讲，迄个官惊真惊吼，覕咧山顶吼，啊看到火一时咧火吼，啊毋是看到迄火惊吼，惊讲因就是有造武器来要甲杀吼。啊好，我紧吼，到我8月吼，迄阵6月底发生代志吼，起事一直到迄个时阵吼，所以表示讲迄段时间就是无政府的状态吼。啊个乱的所在时阵吼，到我8月初二吼，有一日阿弥仔出来敲山吼，搁上山来找啊吼，到日头吼中昼的时阵来祝福山，礼拜堂埕吼，迄个就算礼拜堂头前的迄个埕嘛吼，休困，叫兄弟着煮饭互因食吼，就是讲遮个阿弥陀的人吼，啊就。敲山悄悄的忝啊吼，走去礼拜堂吼，啊，就看到遐有人吼，叫因煮饭互伊食吼。好，大家过来读一个吼，因为我感觉这段较精彩吼。啊，大家咱搁开迄个物件吼，开迄个麦克来，吼，然后有要对咱咯。好，安尼我慢慢读，咱就对咧读吼。迄时我来礼拜堂的房间咧困，因真百人吼，伫门口咧坐，迄个囡仔壁也细细，该在因无啊伫看，也无人来拜听，若有就即刻在我地。好，多谢大家，哎。阮的老师，你莫关来关开。歹势。我麦克有啊吼，多谢嘿。人家显示我的画。
画面哦，歹势好，咱来看一个哦，吼，就是主要是要讲，伊只有讲边仔壁吼，咱知影以前的厝吼，咱讲较用的就是土埆厝吼，啊，无迄种铁基空骨力的嘛吼，啊，一般较散起来，一般的厝就是迄个壁是用竹啊，吼，竹啊用了用迄个土甲勾起来，吼，啊，迄种叫边仔厝嘛，吼，所以迄个边仔壁吼，就是迄个壁就是用迄种，啊，意思讲伊迄就是较简单的嘛，吼，啊，所以可能迄竹啊安尼用，啊了有空啊，吼，所以伊讲边仔壁也细细，吼，就是较灵吼，嘿，中间有空嘛，吼，啊，所以伊是讲伊伫内底休困，吼，啊，若假使伊有看到，无你甲伊有代志，吼。就是讲，这可能有性命危险，吼，啊，就好甲在无真少甲看，吼，好，好，啊，我这边过来简单读较紧的吼，迄碟病补参暗暝啊去拍宝松营盘的时，吼，宝松就是宝山，吼，即马台东遐，吼，就意思讲遐一寡所在有兵嘛，吼，有官兵，吼，吼，的时，吼，兄弟毋爱甲因去。吼，就是变做讲阿美族吼，阿美族的人吼，要拍官兵吼，啊，就招因做伙去，吼，啊，但因想讲歪去介入即个纠纷吼，吼，啊，就毋爱甲伊去吼，因无要放因煞吼，所以就变无要放遮个迄个教会人吼，就是无要放因煞吼，兄弟就猛参因去行，后来。沿路有哪闪，有哪溜，吼，拢倒转来，吼，吼，伊就讲，因变做讲方便，吼，爱去甲因做伙去对抗官兵，吼，啊，但因就是算无想要对抗嘛，吼，啊，所以就假意甲因迄落，啊，就慢慢偷偷了迄个选，吼，吼，啊，我紧读吼，伫要说吼，迄时官兵要去灭。较爱秘伫咱兄弟的厝，因拍算较稳当，吼。到尾伫保松将遮个代志去讲互大人知，吼。嘿，迄个就是我应该讲到遮吼。好，啊，我就是讲我当然是干那读一段吼，就是甲伊讲迄个大庄事件，吼，大庄事件发生的代志，当然迄个历史有记载，吼，啊，迄个法令关系嘛有写，吼，然后就讲简单的七纸，吼，啊，当然迄是官方的立场，吼。但你若看这是一个亲身参与者的人，吼，透过白话字，吼，甲这段故事记录落来，吼，毋知大家会感觉讲，迄个读起来，迄个感觉真差真济，吼，吼，啊，就是我毋知，我迄阵当时就是读这个物件，我感觉有真侪趣味的物件，吼，啊，我想告诉大家对这个物件若有兴趣，吼，我真建议大家读迄个1885年到1895年。这段吼，包括1896年嘛 OK 啦吼，就是讲拄好日本人拄好来，因为伊来嘛是一段时间才规个较稳定啊嘛吼。吼，就讲这段其实有真侪，我感觉相对较趣味的物件。第一是讲迄阵的官方，就是讲台湾的代志无可能会报道嘛吼。啊，过来就是讲到日本统治较稳定了后，其实日本嘛有报纸，吼啊，日本有报纸的一寡报道，迄阵搁看迄个教会公布的物件。就会感觉有一寡报道，让我感觉较无以前遐尼趣味啊吼，我家己的感觉啦吼，就是可能是因嘛有一寡日本迄阵诶一寡报道会当参考，所以因伫写的时阵可能就写起来较，互我感觉就细细正正吼，较无遐尼有感情的感觉吼，这是我家己的感觉啦。啊，当然大家若有趣味若有去读，啊是讲我当初因为是住花莲嘛，所以我就是专工去经迄个花莲的物件，我就。一篇一篇摕来看吼，啊，大家可能会当找你故乡吼，你的故乡看迄个教会公布迄阵有写着啥物物件无吼？当然有诶，真侪是较宗教，比如讲即个所在有偌侪人信教，啥物拢有吼。啊，毋过像即种物件，也是讲以前我嘛看过迄个洪泰来吼，结果安怎吼？迄种物件，也是讲迄种迄个蝗虫过境吼，迄个农作物欠收吼，伊嘛有写吼，我感觉就是算一个真好诶。趣味的报道吼，好啊，好，我用半点钟去啊吼，啊，当然就是要透过迄个物件，互大家去感受吼，就讲我当初看即个物件，真正就感觉，就是迄个
迄个描写活跳跳吼，甲以前咱看一寡历史的物件，就感觉无遐尼共款吼。好啊，过来咱即摆讲咱今日迄两个主题吼，一个是撮背会吼，啊，当然我一直感觉讲，白话字的推测来讲，撮背会是一个，就讲一个真重要的人本吼。虽然伊后来有真侪嘛有一寡人的批评啦吼，而且我感觉有一个重点就是，咱以前有人感觉讲，白话字迄阵写的时阵，就是迄个宗教嘛，拢是宗教的物件开始嘛，大部分拢是宗教的物件。毋过，因为撮背会伊基本上一开始伊毋是基督徒伊接触到即个物件，伊就感觉哇，那会遮尔好的物件所以伊就真拍拼伫送。伊其实伊到80几岁才死嘛，无90几岁90几岁，伊其实一直到伊死之前拢伫送当然后来伫国民政府。包括伫日本时代，其实都煞无啥行确实是安尼好大概伊的过程就是讲就讲咱以前对伊的理解，撮背会理解大概都是因为咱知影台湾文化协会伊有参与也是迄个当然咱台湾文化协会较讲到可能蒋渭水会讲较济但包括真侪人嘛伊是其中一个包括迄个台湾民众党啥物拢有但是我若看伊的一寡物件当然一般的。对伊的描写，当然可能毋是做日本运动的人伊就较袂去注重伊即个白话字的部分毋过对咱可能咱伫做台语的时阵，你若真少去看，伊真正是用真侪气力伫杀即个物件甚至伊当初台湾文化协会都是招伊来做干部，伊都是直接甲讲，甲迄个文化协会的人讲，你爱甲迄个推杀白话字。当作是恁的迄个重点我则要加入因为同意但是后来做了安怎？其实我无看到一个真好的成果啦我是讲，也是讲咱若看一寡伫讲文化协会的历史，敢若无特别讲济毋过伊当初确实是因为伊就是甲因讲条件，讲你来有要杀即个物件，我则要加入我要做干部好你看伊是1889年出世嘛1901的时阵伊敢若是伊的兄哥伫迄个即马叫做中宁中学长荣中学，就是以前的长老教的中学校算对就是讲伫迄个时阵，当然日本人还未伫台湾起迄个中学校，就敢若开始有公学校、小学校遮物件尔迄个教育系统因为入学嘛，入学长嘛有迄个中学校就是迄个长老迄个即马长荣中学。就是该讲即个物件，可能有写批互伊写批互撮背会伊会晓讲就是伊看到即个物件，伊讲真伊的迄个我感觉我会记得是伊的日记啥物，伊讲伊3工就学会晓真厉害就是讲伊看即个物件就看就感觉会晓好我即边讲的就是讲伊本来是用白话字但是因为后来。因为因包括因伫迄个送嘛伫迄个文化协会迄阵送，1920年代的时阵送，伊一直到1930年左右伊迄阵就是有甲日本的台湾总督府的迄个台湾就是总督甲伊讲即件代志迄阵的总督直接甲伊讲，伊讲你伫遮若杀迄个罗马字的物件，可能总督府袂甲你支持啦，毋过你若用假名咱即马讲用卡纳迄种物件去杀无你较愿意支持当然我感觉迄个总督是甲伊应付伊当作真诶就真正去杀到迄个战后伊后来做到迄个监察委员伫国民党内底其实迄个文化协会内底当然有诶拢死是讲后来嘛是反政府嘛，反国民党但是。有2个人一个叫杨兆嘉、杨兆嘉，一个就是迄个撮背会，拢是做大官就是做国民党的大官当然就是讲嘛有一寡讲法，就是讲有甲就近监视啦，因为可能国民党嘛是会惊即种人嘛伊毕竟是日本时代迄个有迄个影响力的人好伊后来用波波去杀台语而且伊伫监察院真侪提案讲咱台迄个伊。叫中华民国政府爱去杀即个物件毋过当然就是有提案的记录无可能杀嘛咱嘛知影好
好啊，咱这是伊的相片吼，一个少年的一个较老的时阵的相片吼。好，这个吼，毋知大家有看过无？迄个活水来册房，就是迄个黄进南吼，伊是新北辅导团的老师嘛吼，伊算有伫收藏，因爸爸就是迄个黄德英吼，黄泽勇吼，伊有做一寡收藏啊，这个物件应该就是蔡培火死了后，因的家族甲伊的日记摕出来拍卖，吼，啊伊去收着吼，啊所以伊就是有一遍伫 FB 有迄个用这物件吼，我这伊就是你看伊写物件都拢用迄个白话字写吼，咱看这物件可能会较艰苦，是因为迄个啊个草写的关系啊，草写体吼，所以但无要紧吼，咱拄好伊这边吼，就是咱看正边这边吼，这伊有做一寡记号啦，当然我毋知影这是相片吼，就讲伊伫讲蒋渭水死去吼，伊讲7月底吼，毋是7月底，规日就讲伊听到伊病危吼，就是先生啊了有去看伊，啊来伊死去啊吼，伊才42岁尔定吼，伊才42岁，我这边有甲听起来吼，伊才42岁尔定吼，就是蒋渭水吼啊。伊有讲一句话，吼，咱在讲的啦吼。我其实之前我毋知伫倒位看着吼，伊的日记书底下有批评蒋渭水即个人吼，伊感觉讲即个人迄个有带水伊啊，啥物物件啊，生活较无检点吼，伊有讲即个物件吼。啊，当然即个物件咱一般咱都较莫讲即个代志啦吼。咱看迄第二个听起来所在，伊老实是无通互我笑脸，毋敢会点伫地吼，意思是讲，伊甲伊算一个算做伙拍拼做迄个政治社会运动的一个真好的同志吼。啊，毋过伊可能就是有一寡意見是無共的，也是講伊一直感覺伊的私生活不檢點。我講蔡培慧感覺迄個蒋渭水安怎吼，所以伊就講伊是無遐爾家己笑臉吼。啊，毋過伊後壁嘛有寫吼，我這邊無傾向，伊就講你看迄個最後幾段吼。你看，伊有一個1、2、3、4、5，為後壁算來第五段吼，台灣議會運動有無吼？有就是因做伙參與吼，啊，過來台灣文化協會吼，咱就講迄個文協嘛吼，過來台灣民報吼，台灣民報，新台灣聯盟吼，過來台灣民黨吼，甲民眾黨無共哦吼，後壁佫有一個台灣民眾黨吼，啊，佫一個台灣民黨吼。你看伊就是講，因其實迄幾年吼，就是因為政治社會運動佇參與吼，啊因攏做伙拍拼吼，好，我見就是先互大家看，伊就是學白話字了後，伊親身去，伊除了寫迄個10項關鍵吼，啊了後佫親身去實踐，伊就有寫伊日記攏是用白話字寫吼，包括啥物？包括大家毋知知影無？林獻堂吼，林獻堂因某叫做楊水心對吼。後來中央院迄邊有家己的日記有整理起來，伊其實楊水心有一段時間無介長啦吼，因為有用日文寫，有用法語寫，啊嘛有用白話寫吼。啊，當然歷史上並無交代這個緣故吼，啊毋過我一直咧想，蔡培慧可能扮演真大的角色吼，因為就是伊透過文化協會系統去推廣白話字吼，因為文化協會中部將真重要點就是無風靈教嘛吼，所以我一直咧想講，楊水心會用羅馬字去寫日記吼，應該甲蔡培慧有關係。當然我找無，就是講以時間點來講，感覺應該有關聯吼，啊毋過就是無文獻有記載講，伊是受啥樣影響吼，但係我一直感覺是甲有關係吼。好，這個就是我講伊。迄個像蔡培慧吼，蔡培慧因為受到中毒吼，伊則多喜難吼，迄個就是甲伊講了，伊就認真去殺一個用假名吼，咱講卡那吼，假名吼，去拼寫迄種，就講觀念上，伊就是原來就是學迄個白話字嘛吼，迄種物件，啊來伊發現講，政府無支持，無會殺啊。伊若改用即個物件，無你較會使吼。伊一心一意就是想要殺即個物件，啊，伊嘅觀點就是感覺講，
汉文有困难吼，对社会大众有困难吼。啊，迄个迄阵的国语就是日语吼，对社会大众嘛有困难，所以伊感觉上简单会当上紧得到知识的吼，后来大家了就是普及白话字吼，伊有即个想法吼。啊，可能大家看过《大日大词典》迄种拼写的方法，你会发现讲伊写的敢若甲迄个佫无共吼，变做讲虽然日本时代吼，因伫写台文有一套因的写法嘛吼，咱讲用汉字是少意思较侪，啊，第二就是用汉字去拼吼，有些声调嘛吼，结果伊家己母一套出来吼，啊，毋过你若注意看伊母一套出来背后，就是白话字吼，你注意看伊台湾吼，伊写多啊伊吼，伊这多吼，他去做这多嘛吼，多就是迄个就是要。迄个罗马字迄个 T 啦吼，的嘛吼，啊加 E 吼，你看伊就安，所以完吼，你看 O R N O A N 吼，伊就是用安尼写，伊甲迄个真正无共哦。我是讲甲迄个看啊，迄个日本人写用看啊去拼台语无共，譬如讲台伊就会写打吼，他去做这度迄个打吼，加 E 吼两个斗尔，伊就用。的啊伊去斗吼，就讲假使大家有兴趣吼，我这边就是简单讲过吼。啊，当然你看伊汉字，当然毋是咱即摆用的汉字吼，毋过因为我毋知伫倒位去找着，就是讲因后来可能伫迄个战后吼，伊有甲即个物件佫整理一遍吼。即条迄咱台湾敢若就是文化协会迄阵有时会唱即条歌吼。好。先安尼看过吼，过来到国民党时代啊，吼，伊用波波摸，即马就是讲，迄个敢若时代变化嘛吼，所以伊后来就是佫用波波摸去做一套观念上嘛是白话字的物件吼，我比一个来看吼，你看迄个咱迄个民吼，咱看迄个民族主义迄个民吼，无伊就即个符号伊是无嘛吼，伊较无问题吼。民咱看咱可能用迄个注音符号是 in 嘛，因吼迄个 en 吼，伊用呢吼，你看迄个罗马字是毋是迄个声母的时阵嘛是用 n 嘛吼，文母的时阵嘛是用 n 嘛吼。所以你若伫声母的时阵，注音符号应该写呢吼，但是伫迄个文母的时阵，伊可能写 n 嘛吼，迄个an n迄个 n 吼，伊写安尼吼，所以我感觉伊观念上就是原来白话安怎写吼，伊就是迄个罗马字的迄个符号，用一个符号去替代吼，就安尼吼，伊基本上就是用即个方法，所以甲咱理解迄个，譬如讲波波摸的写法嘛，无完全共款吼，伊就是你讲头壳顶啊吼，但伊背后其实就讲我意思是讲，伊一直到7、80岁、80岁，伫国民党时代，虽然你知影煞袂行，毋过伊一直伫拍拼即个代志吼。伊除了写三民主义迄本册以外吼，佫有写一本绘画集吼，好，你看咱就简单讲，人工、蜜蜂、马野吼、蠓仔加河神吼，好，我要讲伊是算讲泉州腔的吼，所以河神吼，因为咱河神应该是第5声吼，都可能变调嘛是第3声嘛吼，所以就写第7声吼，河神吼，拢是昆虫类吼。我要甲大家讲迄个啥物，咱较定来看迄个杂含关键吼，可能咱无念着，伊内底迄个昆虫伊就讲虫拖吼，即马到国民党了吼，伊写即个教材时就变昆虫吼，就是对迄个汉字吼。好，我紧就是看一个体验，就是讲，我是主要是要甲大家讲即个代志吼，就是讲伊学晓即个白话字了后，伊迄阵政治社会运动透过即个机会去杀白话字吼，杀无成了，因为总督甲伊讲一句话了后，
伊个去杀即个物件。当然，即个物件迄个时阵应该无市场啊，因为1930几年才用诶。迄个时阵政治社会运动已经开始慢慢无啊嘛，嘛无啥物机会。啊，到战后时阵，伊个用波波猫去每一套伊甲迄个咱知影迄个注音符号第二是迄个朱兆祥迄个台湾方音符号佫无共嘛伊变做讲但是你若真正看伊背后就是白话字迄种符号，伊就每一个符号对一个符号用即个方法去写诶好我可能讲了有较慢好迄个杂项关键咱来讲第一个主题杂项关键伊是1905年写伊是一个至少我印象伫即个进前咱看到的一寡资料宗教的物件较济当然嘛有一寡毋是宗教的，亲像咱讲迄个内外科看护学迄是算护理的物件护理学的物件，是迄个必选的初学遮物件拢是无较无宗教。毋过一般迄个写的迄种，一般我是讲迄种文章的大概就是有迄个宗教的味，有拢有加减拢有包括迄阵的一寡文学作品毋过迄是我会感觉是一个议论文议论文迄种咱会当讲伊若分类是算散文。第二件代志就是伊就是你会感觉伊是一个真好的推销员我会感觉也是讲你看伊迄种写的迄个，互你头一感觉就是感觉充满希望迄种感觉就是文言老师歹势，是文言老师，请讲。我感觉你讲的这物件足趣味，而且拢是阮毋捌听过、毋捌看过。我是建议今仔日该当针对蔡培会讲较幼老的5分伫咱明年再来讲。袂使，咱无咱看时间我感觉伊拢会讲，我感觉这种足趣味、足好耍的物件咧。好啊，拢好啊。多谢。好，我在一点的先小5分钟大家小会者因为进前就是因为杂项关键后来我会记得有一寡台文的迄种读册会因都捌甲杂项关键就是当做读册会的内容，就是迄个册就是伫遐读因为这是彭国文老师进前有写一篇论文的时阵，伊就是伫分析这物件我袂甲伊讲的物件，互大家参考嘛。伊讲愈读愈赞叹伊艺术的严性风格变景，描写幼老佫比喻的巧妙这是迄阵潘国文老师写的时阵写的歹势我用了无好我加一张好当然大家若想要看线顶会当看我可能直接甲迄个试互大家看我画面小换一个我看要安怎用立即分享页面应该是这个好，大家可能有看到嘛就是我简单讲迄个过程，就是因为林忠老师用适当的时间甲这物件整理当然遐伊收到佫有整理的资料，后来就变做电子档案交互台文馆迄阵我其实嘛有建议因为迄阵过程阮嘛拢有做，就是参与一寡意见，所以迄阵我建议讲这物件你若用好锁伫迄个台文馆的仓库，因为有真侪册其实遐个册变做交互迄个台文馆，因就是收藏起来嘛无法度去看我讲至少这电子档案爱上网后来伊有甲因交代后来因就是到拄有就是年度有一寡剩的经费问我会当做，我讲好当然爱做大概迄个过程假使大家要做的时阵，请大家安尼做就是讲你会当为检视查询即个所在点落去有一个真简单当然伊总目录你会看甲真花是咧，我看觅我若遮若袂叮当小可袂总目录歹势我遮网络较慢总目录就是伊内底所有迄个一笔内容所以你根本就
无要查有困难吼，所以你会当用检测查询这边吼，比如讲你有拍10项吼，10项关键吼，安尼应该就找着吼，就会当找着伊分组，因为拄仔伊内底分10篇嘛吼，所以就安尼用吼。这个年代应该写毋对吼，应该我会记是1925年吼，这应该写毋对，真歹敢是我可能要确认者，我会记是1925年吼。好。包括咱本来后壁若是要讲迄个大山唱歌，共款吼，大家若有需要，就是会当为遮拍大山唱歌吼。你写罗马字嘛会使啦吼，但是罗马字你要用数字去用吼，比如讲10项关键，我嘛会当用，还是，比如讲我就用，我这边网络。类似安尼，当然伊是用迄个，底下用数字去用，而且是用白话字，甲迄个大陆的小可有真差，你其实用即个方法去查嘛是会当查，还是讲你要用年代，去查，我拄则迄个毋对年代毋对。好当然你若看我这边，你若看即个画面，你会当看到伊还佫有白话字所谓。典藏博物馆，迄是以前迄个廖瑞明老师当然嘛已经过世，迄阵敢若有找10本10本白话字的册甲伊做一个整理。当然我有参与啦，因为一寡迄个电脑背后的部分，我拢有参与着好因为即马伫要12点我搁转来转来我的迄个投影片，等我一下。就是你用迄个台湾所谓典藏资料库找你就当找到即个网站你若要找到你要看的文章，可能你就要用检测查询即个选项去输入关键词去找好，我即马搁甲画面切过来。会当看到，就是用为即个所在是会当看以前佫有迄个一本册迄个 scan 的页面我以前大部分记会当看，毋过即马我简单讲，我以前是开始做真侪物件就是家己有一个 server 大家可能知影迄个2022年，毋是迄个佩洛西有来台湾嘛迄边拄着啥物代志，就是因为强就咧威胁咱包括有一寡所在迄个。咱的网站互骇客入去所以后来教育部就非常重视即件代志因敢若有一个计划请迄阵是超委托交代，因就是甲迄个教保管的学校就是第一先叫因讲每一个学校爱整理迄个恁学校内底有啥物网站因就是一组人无代无志就是应该是讲因的工作就是去试看卖去试看即个因的网站，即个学校的网站有即摆安全性的空无后来就是伫2023年，因差不多迄个时阵雄就接到一个通知，就讲我的网站，我迄个查询迄个书店的查询系统有空安全性不足所以叫学校要紧处理因为迄阵甲学校讨论的时阵，学校就讲一种就是换 server 用较新的迄个安全性较好这大概开一寡钱做会到毋过过来就是因为迄平时是以前可能20当前写的物件所以安全性无够，迄若要用的时候爱定写我想讲即声真正无困难所以简单讲，我这边 server 开始是拢关起来我有甲遮的资料互迄个找台语迄边毋过伊迄边有一寡考虑就讲惊讲。有一寡物件可能惊迄个版权的问题，毋敢迄落我阁先讲一件细项的代志因为我你知影迄个网站有放迄个10项关键嘛10项关键著作是撮背会嘛所以照你讲撮背会后台爱授权包括迄阵我迄个台文记嘛有甲迄个scan就是甲迄本册 scan 的物件拢放伫网络顶悬结果发生啥物代志？
计发生啥物代志？阮有透过人去问迄个因的后代，因的后代就讲，因无爱受管，因嘛讲无需要，伊讲因为蔡培慧专辑已经出版啦，因为迄个53年基金会有出迄个蔡培慧专辑，因就讲因无要受管，因嘛感觉无需要，就是讲因为已经有出版啦，后来当然知影即个消息了，我有伫思考啦，我敢会互告，来想想诶，我迄阵赶快继续囥啊，赶快继续囥诶意思就是讲想讲，因诶后代连蔡培慧诶日记拢要卖掉啊，因根本就无要伊这，所以我就想讲，假使因要告，我再来甲摕掉，当然后来无告，我在私底下讲啦，就是讲，当初阮确实有心问，想讲既然后代有知，就是透过迄个53年基金会去问因诶后代，但因后代就是讲因无想要做遮授权诶代志，好，因为迄个时间差不多，咱先休困5分钟，好无？大家先休一下，咱下定就开始读一寡相关嘅物件，好，多谢大家。好，多谢老师。好，多谢。好，我拄则讲诶，就是讲咱会当为，我迄个伫信息遐有甲迄个我诶即个简报。放喺我诶云端，所以大家若有需要就会当领因为我嘛是做到昨暗时昨暗时做好迄个就是即个所谓电装迄个会当为遮敲吹这是咱教授找着你会当入去看。当然，伊迄个本来有声音迄个声音是以前我做迄个语音合成诶，结果毋过迄个设备死去所以嘛无声音嘛后来其实我诶设备死去了，我有拜托艺团迄个声音转做因迄边毋过后来迄边嘛无服务当然迄阵的声音是无100%正确就是用罗马尼用电脑去判断讲即个音爱变还是无要变调了后去斗毋过就是我迄阵博士论文做诶一寡其中一个物件所以嘛要甲大家讲就是讲伊遮迄阵。李兴昌教授迄阵，因即个计划伫整理诶时阵，伊诶汉字诶写法，可能就是会较我迄个时阵、迄个时代诶网报也是台湾通信迄种写法所以，比如讲后来甲教育部规范诶汉字是无完全共款所以就是恁看诶时阵，可能即个部分爱小注意一下当然伊可能嘛有一寡是。迄个用着诶嘛是有因为迄个校对其实是一个真大诶工程好这就是册皮就是伊诶你看迄个迄阵诶地图就是5州3厅嘛就是台北州、新竹州、台中州、台南州、高雄州到花莲厅、台东厅甲平湖厅5州3厅所以即个时间是对嘛195所以迄个当初应该较有关的迄阵迄个系统，迄阵登记1914年是写毋对去10项关键蔡培慧。好这边是敢若甲目标写出来伊就是10篇文章，就是拢议论文迄种所以我感觉当然即马时代无共毋过就算即马来看，我拢感觉伊迄种写法是一个真好诶文章诶范本就是要讲道理，要说服人讲一寡家己诶想法我感觉这是，就是我感觉读伊诶文章，咱写作诶论述啥物会进步迄种感觉伊讲着几项比如讲伊第一先讲台湾过来就是讲罗马尼新台湾甲罗马尼伊就感觉台湾爱有一个进步这个进步罗马尼是一个关键伊是用即个论点去讲你若看伊第二章即个写你会感觉伊是一个真好诶推销员虽然当然咱知影讲尾仔咱看实际上是无成功所以大概讲即几个主题所以咱遐定要读大概就是第一章甲第二章经小部分小可读一下大家来感觉一下好，好，第一，这
这张吼，咱这物件我先来，我先读吼，无要紧，大家会当先来看吼。吼，伊就是先描写台湾的地理环境吼。吼，比如讲伊第一张就是我所看的台湾嘛，吼，伊的迄个标题是安尼吼。吼，咱台湾的山嘅形状吼，照你讲迄个形状吼，形状应该爱有一个海分吼，毋过因为我就是照伊原来迄个资料。我无认真去对啦吼，就是迄阵迄个电子资料、电子档案的资料是安尼吼。吼，极形状，极有变化吼。迄个极就是迄个极嘛吼，极端迄个极吼，非常安怎吼？吼，搁再是极苍翠吼，极青目成母吼，青目时常有银色的云吼银色。在遐个青冷冷的山尖吼，山顶遐吼，诶中间伫滚伫摇，所以坐船对海中远远看，的确是非常水吼。伊是用迄个为海上安尼看过来角度去看吼。当然，我伫想，因为咱后来国民政府时代有一段时间戒严嘛，所以有等于有海禁吼。咱一般要坐船无有困难，但是迄个时阵可能因为因迄阵航运吼，因为真侪交通拢是靠船啦吼，所以因可能嘛相对较有机会安尼看吼，不管往中国还是往日本吼。好，安尼咱是毋是大家过来开麦克来读看卖吼？咱就慢慢读，好无？好来，紧来开麦克来。好，大家开始哦。台湾桃到尾，不论多人一抽三都就那不是切脆菜，这是原先是鸡菜干的会好声的汤阮家是一个大公园。好，安尼请大家小暂时搁甲麦克关起来吼。好，伊拄则是先用迄个远看吼，远看吼，就是先介绍迄个伊感觉迄个经，过来近看吼。咱看伊迄个写迄个文章，就是有迄种赞处迄种感觉拢会出来嘛吼。好，头到尾不论倒落吼，倒落应该是伊的讲法，倒一个所在嘛可能伊的腔口，伊是迄个怎培会是北港吼，云林北港的人吼。吼，假如大家若有机会去北港，应该有机会经过，伊敢若有一个牌啊吼，迄个伊原来住的所在，迄个蔡培慧故居吼，故居迄个所在吼，有一个牌啊。吼，树木不时青翠花草，你看树木花草吼，伊就是有迄种并列吼。对比迄种物件吼，就是讲我真正感觉伊这写文章迄个描写的方法，咱拢会当去学习吼。花草延伸吼，有其他的尾仔就是叶仔嘛吼，第五好声的虫拖鸟只吼，伫啼伫唱吼，伊甲台湾描写做亲像一个公园吼，大公园。好，安尼这段我先读吼，等下再大家做回读吼。在咱台湾近一点仔久的功夫吼，爱山就有山，爱海就有海，要热就有热，寒就有寒，所以通讲台湾是一个小东洋。吼，伊用东洋吼，咱知影讲一般东洋西洋嘛吼，日本是安尼讲吼因为一般咱讲东洋就是日本嘛吼，所以伊这边会提出来讲，台湾是小东洋吼。我毋知影我安尼讲会紧吼，因为其实阮伫大学这边有时仔嘛要互学生读
白话的物件吼，伊嘛会读真久吼。啊，但是无要紧吼，我感觉就是假使大家有趣味，我一直感觉啦吼，就讲当然咱可能看汉字较紧，啊，毋过大家若有机会吼，就是加减看吼，愈看会愈紧吼。我知影咱看即个物件会困难，通常是啥物？就是讲，因为我以前伫看白话字的物件嘛，通常拢是，就是一句话要先看过吼。啊，你大概会知影讲倒位爱变调，倒位歹变调吼。嘿，小看者，啊了后再读吼。若无你一个词一个词看，一直读落去，有时你变调会较会变调吼。啊，毋过无要紧，这就是一个训练啦吼。咱就是看久就关系啊吼。啊，当然就是讲，可能大家可能因为看大陆较侪吼，啊，毋过因为就讲咱看以前的文献，就是拢白话字嘛吼。啊，所以就是你会当掌握迄个大陆甲白话字的一寡差异的所在吼。我想迄个转换算紧啦吼。我要甲大家讲一下代志，我以前去参加迄个010比赛的时阵，因为我以前就是拢读白话字较侪嘛吼，所以我以前因为迄010比赛咧写的时阵写大陆啊吼，我迄阵伫写进前拢爱先想者，就是讲我头壳内底想的是白话字，但我写进前爱想讲，迄个转换安怎吼？无因为你知影迄个010比赛写落去袂当改嘛吼，写毋了袂使改吼。好，无要紧，这是我个人的问题吼，是因为。算我学台语的过程，白话字是我的母语吼，所以我都真惯势嘿。好，安尼，搁请大家麦克开起来吼，然后读看卖吼。来，开始哦吼。咱台湾有咱台湾有一款天然的好气候，将来若是个用心个家人的大来整顿一刻的成做，当有的大功夫，当有的人一碗享福安乐。好，遮啊，大家先各关起来吼。吼，伊非常就是我感觉伊就是真好的推销员啦吼。伊先讲，遮偌好偌好，啊，所以就是咱除了咱家己活了好，也希望即个所在是变做别人会当来咱遮吼，不管是观光啊啥物吼，就讲伊迄个时阵都有即种想法吼。我感觉你也想讲迄个时阵的社会就是算，我安尼讲啦，就是讲因为咱知影讲迄个历史的情形是讲，因为日本人来台湾，伊通常我用真简单的讲法就是讲，头前10冬吼，就是讲算讲伊爱处理台湾迄个无兵争嘛吼，所以爱处理吼。啊来，过来头前的10冬就是讲平地拢差不多用较好势啊吼，就是迄个后藤新平迄个时代吼。过来10冬就是迄个左九间左马太第5任的总督，基本上就是处理山地吼。所以一般来讲，50冬的统治内底头前20冬吼，就讲头前10年平地。啊，迄个过来10冬山地吼，基本上就规个局势是稳定的吼。到1955年大势已定，嘿，啊，过来进展就是因为你知影明治天皇死去吼，1912年死去，换迄个代政吼。啊，你知影明治天皇迄个时阵，因为伊是就是迄个明治维新迄个时阵，所以伊变做对日本来讲嘛是一个真大的变局吼，就是讲包括一寡法律啊、制度啊各方面啊，包括因还佫内战吼，西南战争遐物件。所以其实日本人民应该是嘛真痛苦吼。啊，当然因得到台湾即个殖民地，因嘛会想要经营好势，互其他欧美的国家看讲，因嘛是一定的国家有法度甲因列强共款去殖民吼。啊，所以确实就是讲，你若看。日本人真正伫真拍拼伫做遮建设吼，当然这个背后就是有大个改变，对民众拢是痛苦吼，不管安怎吼，但是至少就是讲某一种程度嘛是较迄落吼，包括你若看伊的建设，包括你讲日月潭啊，还是讲迄个
迄个水利发电啦，吼，是讲迄个乌山头水库，当然迄个较尾期吼。你知影一件代志，就是讲当初台湾总督府若要做这个建设，其实是爱甲日本的国会报告，讲我的计划是安怎，我需要偌济经费吼，因爱日本的国会同意，伊才有法度去开遮侪钱来做吼，所以确实因算咱若较平常心来讲，甲国民政府迄阵后来台湾迄个统治来讲，其实因是真正加足用心的吼。好啊，但是我讲就讲，因为明治天皇死了后，大正吼，大正有人讲是伊是小可读甲八代啦吼。啊，第二就讲，咱知影讲以前迄种明治天皇的时阵吼，算讲规个迄个制度拢是换的时阵，伊伫咧对人民的控制相对是较严厉的吼。啊，所以到大正的时阵，规个拢大家较放松啊吼。啊，若是因为嘛是因为即个放松吼，佮加上迄阵的时代背景，咱知影后来迄个罗西亚大革命嘛吼，俄国大革命遐物件吼，啊，所以因其实后来社会主义啊，各方面的啊，也是讲政治社会运动吼，所以日本的时阵就是讲大正民主时期吼，有即个物啊，当然即个影响嘛，影响着咱吼。啊，迄个蔡培慧当然伊是1889年出世，就是伊读册的时阵啊无，伊开始会当读册的时阵啊无公学校嘛吼。但是伊应该是，所以因可能是较晚才开始读册吼，应该10几岁迄阵才开始读公学校。啊了后，因为迄个时阵，因为咱拄则讲大致决定1915年嘛，一直到1918，甚至迄台湾教育令是毋是到1918、1919吼？当然迄个时势甲迄个一战拄要结束吼，规个一寡有关系吼。啊，当然迄个时阵因后来强调就是日台共学吼，拄开始公学校的意思就是讲，伊互台湾人有一寡较初级的教育吼，啊会当学基本的日语吼，啊因的政府的命令吼，一寡迄个政令会当推展吼，安尼就好吼。啊，但是后到日台共学了，就感觉强调讲，会当做伙读册吼。伊迄阵本来小学校、公学校迄落分开嘛，啊，过来就所以开始办中学校吼，就是较进一步的迄个教育有啊。啊，毋过因为蔡培慧迄个时代是无中学校的时阵吼，所以变做因读公学校了后，因爱做啥物代志？因若搁要读册，只好去日本吼。当然有的人，少数的人会选择去中国吼，但是因就是爱走去日本读吼。啊，我若无记毋对，敢若伊是有甲迄个林献堂吼，恁知影林献堂算台湾史内底，就讲日本时代是一个真重要迄个，算政治社会运动一个真重要的人吼。啊，因为伊是金主吼，伊地主嘛，啊，所以伊愿意出钱赞助者，啊，所以真侪人听讲拢是，若要讨钱，就是去拜访林献堂，啊，林献堂就互一寡钱吼，啊，所以就出去吼，啊，所以我想迄个蔡培慧应该我会记得是安尼吼，就是讲伊迄阵就是会来台中吼啊了去找迄个林献堂吼，林献堂互伊一笔钱吼，啊，我有一寡画家敢若嘛，咱台湾一寡有名的画家嘛是安尼吼，就是会甲迄落啊，所以因后来为日本学成转来了后吼，因会开一寡画展，也是送画一寡画迄个图吼，啊送互迄个林献堂吼，好。较远啊吼，咱搁转来看吼。好，啊我敢若讲遮吼，就因为迄个我所看的台湾，我就是经一段，我想讲一年讲袂完嘛吼，所以咱就跟着咱即摆来看迄个第二章吼，迄个新台湾甲罗马尼的关系。好啊，我感觉伊就是要讲这个吼，我感觉伊就是要杀白话字嘛，所以一定特别讲。啊，我赶快我第一。这边的部分我先来谈吼，啊，大家嘛会当小安尼哪看吼，看对会来无吼？我读较慢吼。世间刻刻在换新吼，时时刻刻迄个刻刻吼，时势已经变换了，变换了，总是咱台湾的本岛人兄弟姊妹吼。兄弟姐妹应该照你讲，还来连起来吼。吼，要姑是照古款，吼，伊就是讲，伊可能嘛是因为伊去日本读中学校过啊，吼，啊，所以伊看台湾就是阁是一个较旧社会迄种感觉吼。
袂通应时势，这是因为式教育无学问所致的，吼。伊就是讲咱台湾人，因为可能就是因为无机会读册吼，上侪迄阵嘛是敢若会当读，不过伊1925年已经迄个中学校吼，不过伊基本上应该是因为伊去过日本吼，安尼去做一个对比，伊感觉讲咱台湾人吼，就是伊当然伊还佫有另外一个讲法，就是因为日语对台湾人就是较困难嘛吼。好，安尼来，大家佫来拍开麦克来试看卖吼。好，来哦，开始哦吼，这项教育教育的代志，这项教育代志，毋是一时我个人一天所做的，安固会当来着爱进步的东西，这主打好，各位同学，要多一项就是文艺太干给好，我先关请大家先关掉。我的迄个是毋是佫无去啊？我看卖啊。好，迄个咱简单看吼，伊就是讲是安怎咱还佫过旧款的生活吼，就是因为咱就用式教育嘛吼。好，伊就讲即个过程其实是爱有一段时间拍拼吼。那我来看这有啥物事无？我看吼，一时一刻吼所做的话通，这安尼讲啦，就是讲咱讲会当安怎吼？咱以前看迄个教会公布时，伊拢会写话吼，话安怎吼？当然我一直想，这敢是厦门腔的关系吼？台湾是毋是拢无安尼讲吼？因为咱有时啊，若听会人讲话，可能伊是，比如讲牧师，伊就是看迄个圣经吼，伊就讲话吼，会安尼讲吼。我捌有一遍吼，因为我是阮爸爸是泸州人吼，伊也是讲迄个台湾腔的吼。我会记得阮家长嘛无安尼讲，袂讲话安怎吼。但是我有一遍就是唱舞的时阵吼，去扫墓迄时阵，有听，就是有人要来做生意啊，讲我甲你过，你一年互我偌济钱，我甲你几万啊，我甲你过迄个墓嘛吼。伊就是讲话吼，话安怎，我就是实际上有伫台湾听过，但是真少吼。毋过，你若看即个话，你知影讲，咱可能咱即摆拢讲会吼，会通来吼，伊是安尼。搁来看卖啊吼，一出来建功效吼，建到功效，这无啥物问题。搁一项要学学问的文理言语太干计吼，干计我毋知大家有用过无？干计就是真困难吼，真艰难吼，迄个意思真干计吼。好，所以我爱换过来，过来哦。好，这段我读汉文是真学意思讲要学汉字困难国语就是迄阵的日本话国语也是真难，搁再真两项，甲台湾话拢是无关系意思讲，佢哋咧甲台湾台语都无关系好，过来，一个人要小可精通这两款言语文理，至少着爱10年的功夫，通讲是真重的担头就真大的负担伊意思讲，佢哋台湾人面对的爱学的物件两种嘛，一种就是学汉文一种就是学国语迄阵的日语就讲对甲台湾话无地带所以变做即个物件困难
伊讲爱10档吼。好，安尼大家搁开麦搁起来吼，来试看卖嘿。好，来哦，开始哦吼。叫我的搜寻，好是我是讲，我是公，那不是一心无变，就是不会有改变哦。那么科技的话，你就不会改变哦。啊，过来咱就是讲吼，听伊讲，一首已经有采用马里用台湾南北采用马里台湾话。好，我紧安尼，大家先甲伊关掉吼。因为我知影可能大家人较汉咧看，有时啊咱读个较慢，毋过无要紧啦吼，都先体验一下，啊慢慢来吼。啊，你若感觉对袂着嘛无要紧吼，因为我感觉我嘛毋是一开始就看较紧吼，啊但是透久了你就感觉真自然吼。好啊，我先讲遮物件，就是讲咱的历史敢若嘛无甲咱讲安尼吼，毋过我先讲一个代志，就是讲，第一是讲。日本人当初来台湾，当然就是伊想讲，伊掠做台湾人拢会晓讲官话嘛吼，啊，所以伊带真侪统一过来，啊，毋过即个统一后来台湾发现讲，伊讲的官话，台湾人都听无吼，好，这是一点，啊，所以因就规个拢顶来吼，啊，第二件代志就是讲，当初有一个叫做伊泽修二伊德修理，伊算讲伊迄阵就是日本要统治台湾进前吼，伊有写一篇文章吼，伫推咧，伊讲咱台湾是新的殖民地吼，咱爱提供台湾人迄个义务教育吼，伊就是有一寡主张啊，所以迄阵第一任的总督华山之际嘛吼，伊算讲就是有看到这篇文章，啊伊嘛同意伊的论点，所以有来吼，伊就就伊做学务部长，学务部长伊咱即摆讲法就是教育部长啦吼，就是教育部吼。啊，所以伊的主张就是讲，第爱设学校吼，互台湾人学日语吼。啊，第二件代志就是讲，伊嘛要求官员爱会晓台湾的语言吼。当然，我讲台湾语言就是讲，伊伫什么所在，伊面对的民众是讲什么话，伊都爱会晓讲吼。所以因拄开始，其实我看一寡资料是讲，伊伫1895年伫总督府吼，当然迄阵即摆迄个总督府还未起好吼，但是因伫总统府内底开始有开课教台语，吼，就是互遮个官员会当学基本的台语，吼，因为即个想法，吼，啊，毋过后来伊泽修二是安怎要走，吼，伊就感觉讲，伊当初的迄个就是全面普及，吼，就是全面普及要办迄个义务教育，毋过后来伊感觉迄个，因可能还阁伫战争嘛，吼，因为台湾毋是退落来都遐尼顺利，吼，啊，所以迄阵的总督嘛无。教育艺术，啊，伊就感觉真失望，后来伊就辞掉啊，就转去啊，吼。啊，我拄则有讲一件，就是迄个像蔡培慧，毋是伫1930年代迄阵吼，1931个款吼，就是甲总督去讲迄个伊希望伊当杀白话字，啊，总督就讲，叫塞罗马里无啥物机会，啊，尼用卡纳可能会，迄个人，迄个总督叫做伊泽多喜男，其实就是伊泽修二，就是迄阵的。第一任的教育就是学务部长吼，迄阵叫学务部长，就是即摆教育部吼，小弟吼，好，我紧讲一寡历史。啊，伊即边讲一寡物件吼，就讲当然我嘛就要犹豫啦吼。伊第一是讲警察官的练习所已经有采用罗马字伫学台湾话吼。咱若看即摆看到的资料吼，包括日本时代一寡文献资料，咱看到是啥物？都是。拢是用卡纳迄种写吼，就是汉字有写汉字嘛，啊边仔注卡纳吼。毋过确实有吼，有一个延崎静太郎吼，伊有写一本叫做台湾语典吼，甲迄个连形迄个共款，但是伊就是绘画迄种物件，啊伊真正是三烂吼，一烂就是用
用迄个汉字加看嘛，啊真话就是日语，真话就是白话字，我为看到日本时代，有因的出版品，日本人的出版品有迄个罗马字的，就是迄本，有一个岩崎静太郎，我可能无时间互大家看因为我无先准备，嘿，所以伊当然讲的物件是毋是事实，我会怀疑啦，就是讲应该拿因要互迄个因的警察，学台湾话的时阵，应该是用卡纳迄种标音，就是因去用的，就像咱即摆伫台二大书店看到迄个物件，伊佫讲小学校也已经伫教台湾话，当然我无找到文献去看，无特别去研究即个物件，迄个毋过我会感觉讲伊讲的有小可较无一定符合事实啦，毋过伊可能是要强调迄个罗马字的重要性，即个物件真有希望，所以叫大家学嘛，所以伊就是讲，伊就安尼讲，好，安尼即段我来读，咱若将遮的罗马字学了，拢会晓用的时，要学国语、汉文的人，毋免先生，伊意思讲，这物件假使好嘛，所以咱家己会当，毋免先生啊，简单看册就会通家己学，家己学，家己学，加真省本阁省工，意思讲，即个假使好用，所以咱以后，若阁要学汉文，读的时阵，你就要注，就是敢若你就想咱以前学迄个波波摸迄个概念，咱伫学华语的时阵，先学波波摸，所以咱迄个发音，就是讲即个字毋知要哪写的时阵，咱会当即个发音会当家记起来，意思讲，假使咱学汉文，迄发音袂晓，无晓，你听迄个发音记袂起来，你就边仔做白话字，就会使，伊大概就是即个意思，都当作注意嘛，也是讲伊学迄个国语，日本话，读袂，就是看迄符发音袂袂，你就用迄个罗马字记，好，我捌看过，当然迄是敢若二手册店的迄个，但迄歌册以前的个歌册嘛，你知影拢是汉字嘛，我捌看过有迄种伫边仔用迄个卡纳字记迄个台语音的，我捌看过，但是以前啦，就是像就是一个类似注音的工具的一个物件，好，安尼大家搁开麦克，读一个，来，好，咱开始搁一项最好的，最好的，搁一项最好的，就是亚米拉国语，也是汉文的人，会当对来合文，好，多谢，大家都先关掉，好，这段较无啥物问题，我另外讲一个物件，歹势，我就是想着讲啥物，我以前有一个讲着，我拄开始接触白话字的时阵，因为就是学几工仔学会晓嘛，迄阵后来我有观察一件代志，就是我有发，迄阵就是因为当然我毋是教导，毋过因为后来我就是迄个时阵，大家时阵迄阵开始观察，就是有发现有一寡基督教家庭出身的人，因可能较会行音乐，就讲第是因的音乐算好的，就是音感足好的，我后来想，可能一个原因，就是因为因做礼拜，逐礼拜做礼拜的时阵，除了念迄个经文，圣经，对迄个牧师念，爱搁爱唱圣诗嘛，所以我毋知，我就是有感觉有一寡音感真好的同学，敢若甲教会有关系。第二就是讲，迄阵有一个感觉，就是讲，有真侪医生，伊有当然毋是所有的啦，就是讲有一寡医生发现讲因是
基督教家庭出身的。嘿，我迄阵后来思考，当然这是我家己想的啦吼，就是讲，因为你当讲早期当然信教的人无济吼，但是迄个时代可能我讲，拄日本时代也是讲搁较早吼，信教的人真少，但是因但是迄个时代共款你青面牛嘛遮济吼，就是毋捌汉字的人其实嘛真济吼，因为迄个时阵会当读册人当然真少，迄阵嘛无学校嘛吼。好所以因为因透过信教白话字开始会晓入去宗教的世界，比如讲读圣经读遐个物件了后，因为恁知影讲迄个时阵真侪传教士因第一是因可能有一寡语言的天分，也是能力因为伊要学新的语言第二件咧，因有一寡基本的医学的技术像咱讲马街就是讲挽喙齿嘛伊用挽喙齿的方式甲人亲近，互人信教不过当然伊即马角度可能是秘医啦就是毋是有白的医生嘛但是我是讲，无的确嘛是因为较第一代教导是因为伫迄个环境较透过白话字去接触到一寡较新的物件。较新的知识了后，互因的后代后来就会往即个方向较行，因为因较早接触到遮个物件好，这是我家己迄阵后来学白话字了有一寡观察啦当然无一定是真正确好，安尼，即个我看卖我规啊我看者到我本来休困是即个时阵不过时间掠无好势好，我搁即段我来读也对别种有人讲种别种的文字已经有得到相当的学问的人，也会通用即项罗马字发表伊的研究，互拢总的兄弟姊妹知。意思讲，若会晓白话字了你就算对别种文字要学习的时阵就意思讲，因为咱即个发音一寡基本的物件，就是一个标记方法，你若学会晓你要学其他语言嘛有方便嘛好，过来一来二来会通利益大家你看伊迄个，咱一般华语讲利益的时阵，应该是名词嘛但是咱台语会当用作动词用利益大家二来伊家己的头脑也会较活动咱即摆毋是讲迄个加学一种语言较袂失智有无就是咱头壳会较精光好，安尼过来，请大家读最后两页咱做伙来读来，安尼请大家麦克开起来好，咱开始台湾时代。第四节，台湾的时代。好，佢哋伊有讲到一个知识大饥荒，知识大饥荒，读到晏咱读到内底空所以爱用即个物件来开好，安尼大家都继续因为都我敢若剩即个部分来，大家都继续讲咱要无了咱要个经村口门，经村口门是开未来，要对这边先开咱的头脑，才会得到淡薄
巴丁，好，安尼大家先关，安尼大家家己拍波啊吼，就是咱至少咱有试看卖啊吼，读这物件吼。好，我毋知，当然咱时间真短啦吼，就是讲，毋知安尼读大家有啥物感受无吼？我当然是感觉讲，大家若感觉有感觉吼，咱其实是会使考虑引导找几篇啊来试看卖。当然，我感觉讲，咱嘛歹，若真歹讲经典是啥物？当然，迄个出版会这本吼，迄个三关键，大家若有兴趣，我真鼓励人大家读看卖。吼，潘水老师，卡老听手，请讲，卡老，问问题，即马敢会当问？好啊，大家无要紧，嘿。就是对啊，毋过吼，佫侪拢会去看教会大个，就是圣经。毋过就撞到一个问题，就是讲，因的台语毋是咱的台语，我就想讲。安怎甲人推广的时阵去说好讲，这台语有会问腔其实伊的腔口嘛会难参，因为看白话字拢看会出来，伊是安怎用什么音嘛？难参佫看起来敢是教会人会用的台语文化，甲咱即马用的佫。也是讲细汉阿公阿嬷用个有淡薄仔文化无共款，这是要安怎去甲人讲？毋过真正会使知影足侪细节，就是迄个历史文化生活的细节。所以讲可能历史学家来读这有够合，嘿，多谢。好，我简单回应一下吼，因为这物件其实以前捌看人有讨论过这个问题吼。大家知影李庆华吼，李庆华老师伊迄阵的博士论文，伊是夏威夷大学迄边嘛吼，伊迄阵博士论文就是用1920年代甲1990年代的一寡伊找1920年代就找迄个赖仁生甲陈其焕的小说吼去做整理吼，1990年代伊敢若就是用单雷甲谢人是毋是阿仁，我袂记啊吼，就是讲伊用两边的文本去看，就是讲因为。迄个时代差70档嘛吼，伊要看台语有啥物变化吼，毋过伊当然伊伫分类的时候有着加真侪迄个，因为赖仁生甲陈其焕伊写的小说是迄种较有宗教性的吼，所以伊内底有一寡当然有一寡语词吼，伊有甲伊分做教会用语吼，咱有确实有一寡会感觉讲是因为以前可能教会公布也是圣经安尼写吼，所以。但咱台湾人较袂安尼用吼，所以就变做讲，有人会感觉讲，迄个伫社会语言它有一个讲法就是语域啦吼，迄个 register 吼，伊个意思就是讲，比如讲咱讲一个主流的文化吼，但有一个次文化，比一个青少年吼，因可能因家己有一寡，咱讲暗语啦吼，就是迄种因有一寡特别的行话，也是啥物，就讲每一个行业嘛，可能有一个行话吼，就讲有一寡。迄种意思的讲法是因迄个行业再去用的，是讲咱讲青少年迄种青少年迄个次文化吼。好，所以这样就一个问题是毋是？伊迄阵当作李金华确实是甲内底，比如讲你感觉讲咱敢若台湾即马无安尼讲，甚至连腔口，咱拄则我讲迄个话迄个问题吼，就是讲我真正伫台湾，不管泉州腔、漳州腔嘛无听到人安尼讲，毋过我后来捌伫我唱无的时阵。听到有人安尼讲吼，为安怎吼？好所以伊安尼讲教育用语，也是讲伊迄是因为厦门话嘛，所以用过来，所以台湾无安尼用，所以伊讲迄是厦门话吼。毋过迄阵我会记得张如虹老师，伊其实无写文章去反驳，毋过伊迄阵有提出一个意见，就是讲有可能迄个时阵呢，台北腔是有安尼。吼，但是种就讲意思讲，迄阵清华可能是因为台南人吼，也是讲安怎，所以伊可能无听过老一辈台北人有讲过遮物件，但是伊无，伊讲伊意思讲伊是毋是伊甲迄个分类讲遮个词拢是厦门话台湾人无得用诶，是毋是真正是安尼？伊其实有一寡犹疑吼。即个部分对我来讲，当然我毋是做即方面研究所以我嘛。
而且咱可能嘛无记，就讲咱即摆会当应用的就是书典嘛，书典假使有记载无记载，咱可能毋知。毋过我感觉有一个线索咱知影第二大书典嘛，我其实以前有拄着真趣味的代志，就是讲，咱若看迄个教会公布，咱有看到迄个袂晓的事，咱也是你可能无伫讲也是安怎你其实找第二大书典，迄个事应该拢找有咱知影第二大书典是咱即摆看到相对是一个真完备的书典，伊9万外事，而且我有听讲，伊当然迄个小川上伊做嘛但伊即个编辑的人内底包括有台湾人有参与我听讲伊迄阵做的时阵，咱知影真侪书典是安尼，比如讲，因为我要编书典我当然我收集一寡书但有一寡书可能毋是我听过，我是为以前的书典甲抄过来开始有安尼所以若是用抄过来，你就会当邀伊讲，伊是毋是即个书是毋是，譬如讲伊要编台湾话的书典，若伊抄着迄个厦门迄边出版的台语书典类似迄个厦门话的书典是毋是安尼表示即个书台湾无利用咱会安尼怀疑较深毋过我感觉咱有一个线索是用第二大书典去对看觅，假使第二大书典有收，真有可能就是真正咱台湾人有利用的当然我无一个一个去对啦比如讲咱一般会讲啥物做做咱看教会公布定定安尼写但是咱敢若以前我汉咧听着人讲做，咱会讲真侪真侪但较无听人讲做有听着拢是伫教会场比如讲迄牧师伫讲道的时阵会较会安尼讲当然即摆敢若嘛愈来愈普遍因为咱可能因为即摆有台语学习有人嘛。有一寡某一种程度嘛世俗化而且因为语言嘛是有伫变化嘛，就是讲咱用另外一个较极端的例咱讲犹太人因以前的语言死去后来2000年了后，因为因当初有圣经，所以因甲即个话佫互伊挖起来所以变做讲，因为以前文献有安尼写，所以咱甲即个词就安尼摕起来用这嘛毋对的问题包括咱的语言本来嘛会变化，比如讲咱的伫语言伫使用的时阵，会吸收其他的新的别个，讲拄着一寡词，咱会吸收透过其他语言去吸收一寡意思出来嘛所以我其实无答案啦就是讲咱当然知影讲，咱若看迄个教会的物件，还是讲这别位的物件，有真侪可能有一寡意思是咱无学。咱平常时袂讲的当然两种情形嘛，一种就是讲，真正台湾就无安尼讲一种是因为可能因为时代的变化你若看第二大书典真侪事咱嘛无咧讲但是无表示迄阵无安尼讲这个部分我确实无法度互你真好的回答啦，因为我嘛无做这个研究，毋过我感觉对我来讲，我看这个物件上大的意义就是讲。至少迄阵有用安尼去书写有一寡事咱即摆无看到，也是讲有一寡咱即摆毋知要安怎讲的事，看到因安尼写，咱就知因迄阵是安尼讲对我来讲意义是遮啦也是讲我有时仔感觉完全无汉字的束缚因为咱可能因为咱学华语，就是用汉字嘛所以咱有时仔用汉字去思考，可能咱的习惯会较紧，毋过有时仔。规个拢无看汉字直接看罗马字我感觉有另外一种对我来讲有一寡另外一种趣味，也是讲你有感觉有当学到一寡物件开始我可能牵较长就是简单的一寡个人的想法好我即摆因为时间差不多，我最后简单我看觅简单讲者，我本来就是这段我时间则无好势因为我迄阵嘛。无啥确定我真就讲因为迄个多问题的物件无时间讲我真简单甲迄个背景介绍一下当初我是安怎会找这个物件，就是讲咱知影一件代志咱即摆看到的原住民大部分拢是信教嘛包括基督教是天主教当然伊嘛信迄种佛教迄种嘛是有但是大多数是还是你去部落看拢是安尼毋过咱知影一件代志，就是讲。清国的时代是管袂着嘛因迄阵叫做生番熟番嘛伊个生番熟番其实咱以即摆角度来讲，就是扣会着税金甲扣袂着税金的迄个扣袂着税金就袂管所以意思讲
我若是一个原住民吼，我住伫扣着税金的所在，我就叫收翻吼。当然迄阵要签刷无遐尼简单吼，但是我若是住伫山内吼，伊管袂着的，我就是叫剩番吼，就是伊毋是用族群的迄落去算，伊是用即个概念去算吼。好，到日本时代吼，当然对伊的一个现代国家来讲，伊当然袂当用阮即个国家，伊管的所在有一寡所在伊管袂着吼，所以伊当然伊迄阵当然的做法就是讲，我讲左九真文化台迄阵，伊的理番事业，伊改用就讲，恁迄个帕拉吼有称吼，当然即个称应该就是原来透过交换吼，甲汉人就迄个社会去交换来武器吼，伊爱列管吼，枪支列管吼，有的部落当然坏嘛吼，伊就是感觉讲。我若互你管，我啥物拢去了吼，所以要反抗吼，所以反抗因后来就用战争去处理即个物件。好，当然结果就是规个拢，就是讲，咱讲台湾较侪统治者吼，其实到日本时代才有法度甲台湾全岛每一寸土地拢管会着，是到日本时代，而且是到1933年吼，因为迄个布农族吼，咱讲迄个1915年大势已定了，迄年其实有发生一个。大分事件吼，伫迄个算花莲迄边吼，算迄个中央山尾遮，就是迄个布农族的势力嘛，因就是甲迄个住宅所的迄个警察甲抬死吼，了打游击战吼，伫山内灭吼，最后来迄段时间，其实日本还阁迄个所在还阁毋是因管得着的吼，一直到因迄个1933年归顺吼，所谓归顺了。日本人才有法度管全台湾。你看1933年，日本已經統治38天啊，剩13天就要走，剩12天就要走啊。不管安怎，所以意思就是講，基督教會當入去迄落，入去原住民，天主教是基本上是戰後的代志，日本時代可能有真零散的一寡案例，毋過大部分是說，所以當初我會特別去看迄個遮原住民的物件。有一個真大的原因，就是講，我對我來講，我若要看台灣的物件，我希望是看到一寡主流媒體，也是講漢語的物件，較寫無對的物件。所以我講，對我來講，教會公布迄個1885到1895物件，相對較寶貴。第二就是講，這個原住民的物件，伊就是總算講因拄仔傳教，所以因看到的是真濟第一手的。因伫山地部落的一寡物件吼，咱知影講迄個時陣國民黨是戒嚴嘛吼，因就是推行國語啊，啥物，所以因有一寡迄個原住民的一寡情景，因可能較袂描寫吼，所以我已經大聲唱歌要分享互大家吼，我遮有列三本啦吼，一本是歐文迪吼，伊就是去遐傳教，了就甲遐物件寫出來吼，迄個伊帶因出，即本是因為迄本冊版權迄個冊無伊這是迄個泰雅族，伊講花蓮這邊的迄陣當然是叫台燕即馬可能算太魯閣族佇講一寡因迄陣信教的一寡過程迄個1961年這個陳港行這個東部傳道建門去，伊其實是去東部真濟部落這個去所以就是講，變做講，我感覺這是一個真趣味。你若要對迄陣的原住民部落，當然已經互日本管過啊。毋過就是咱愛知影講，現代化來講，因其實迄個時陣還佫相對是無甲咱會距離差真濟迄個情形所以我就真簡單，無要緊，因為咱差不多時間差不多就講咱若是安尼。那有這個機會，咱明年過來講歐文迪當然伊敢有回憶錄啦，毋過就是我嘛還袂看伊就是因為就是互派去迄個台東迄邊所以伊就是伊包括有做迄個新約聖經不弄的迄個還有這個大段唱歌第二位倒評算來第二位這位迄個好，咱因為時間關係，我就莫閣講啊。毋過因為迄個投票有大家若有趣味，伊其實講到一個真恐怖的代志伊甲你講啥物？因無洗身軀因驚鬼伊講到一寡咱可能感覺無啥迄落。伊講
闽嘛吼，人真闽，啊台人嘛无迄落吼，啊但是因迄个我讲早前啦吼，啊迄个因无打吼，伊讲因无打吼，所以用迄种文化差异的角度去看啦，无你讲有歧视，无的确嘛有一寡只是讲就是因为讲因一寡问题吼，无做身躯啊、性病的问题吼，真侪问题吼，无要紧，这都因为时间的关系，咱做这边都莫讲这啊吼，欢迎大家有兴趣会当看吼。明年就请老师佮继续甲咱讲一寡咱毋捌的代志。好，多谢。这听起来趣味啦。是。哦。有拜托老师，多谢。好。要紧，咱明年会请温彦老师继续甲咱讲遮个物件。讲实在，这是嘛，即花白白哦，拢毋捌听过的故事，我感觉听起来嘛真趣味。哦，所以学习会当互咱增加咱的智慧啦。吼，所以嘛，明年7月8月哦，咱关怀会继续办演习嘛，欢迎各位有志会当继续来参加。今日多谢温彦老师，互咱学着足侪物件，嘛捌足侪真侪咱台湾发生的代志，其实咱无了解。好，透过温彦老师介绍，咱今仔捌真侪，多谢老师。好，多谢大家。哦，咱用普话声来甲老师说多谢一下吼。好，多谢大家。好，多谢老师。好，多谢大家。咱今日节目先到这吼，多谢。好，多谢大家。